值得，是你让我的精彩空了，而想念让人变狂了，于是拼凑了别人伤心的故事，于是粘贴了别人快乐的故事。抒情歌声把故事娓娓道来之后，张惠妹暌违三年终于推出新专辑。而我总练习着如何骄傲地说着，同时不再情绪化的为偷窃行为负责，因为爱是贫穷的，为我的无力道歉。MV 主视觉大走黑色系，阿妹细腻诠释歌曲，让许多歌迷好沉醉。早在新歌正式亮相前，阿妹还一度关闭脸书36小时，让自己的社群网站安静下来，彻底回归歌手身份。贪婪是有代价的，我拥有超过我能承载的，你连结局也不留了，于是偷走令自己大笑的故事。阿妹新歌 MV 才上架1小时，立刻吸引大批网友朝圣，天后魅力不同凡响。三立新闻连线刘向台报道。